关于我因为提新款问界 M9，引来众多人围观询问。现在提车啊，我们又来这里了，鸿蒙智行啊，来了7、8遍了。我在这里最起码提5辆车了。我们就不从正门进了啊，走侧门。刚才给我打电话啊，那个说我车早就到了，本来2点钟啊，我迟到了10分钟。没猜错的话，那个100%是我的啊，气球已经摆好了。颜色怎么样？这个外观颜色我加了那个1万多块钱。新款的问界 M9它主要是就是这边多了一个那个固态激光雷达，然后呢前面的基本上一样啊。然后这是一个最新款的颜色，我估计呢，我之前的上一款老 M9是那个蓝色的，这一款估计颜色又是烂大街的。我之前那一辆是22寸的大轮毂啊，我这个我就直接默认21寸的，这个不用加钱。然后我感觉这个轮毂还好看一点。这个关键是第一个那个省电一点，那个越大的其实没什么太大作用啊，这个也挺大了。还有啊，这个电动踏板也是加了1万多块钱，这个之前看到比较高级，所以呢全部踏上啊。那个 M9它其实还有一个就是这个隐私方向，这个我感觉有这个手动就可以了啊，不需要，所以我就没加。这个其实也要加钱，加1万多块钱，少花点钱嘛，1万多块钱干啥不行？这个我要担心隐私问题，把它拉起来就可以了嘛，对不对？想在车里干啥都。里面基本上没什么变化，看一下，提车的大红花啊！上一次我们提车竟然给我一个假花，这次真花了，这次竟然是真花了啊！这个内饰就花了1万多块钱啊！上次那个内饰那是那个白色的，这个呢加了一个麂皮顶，然后呢里面是那个棕色的。我一直要讲它这个钥匙最他妈换成陶瓷的好看一点嘛，这个。哎呀，我怎么了？好锋利的丝膜，听到没有啊？这不是假拍视频啊，只有车主敢这样干啊！然后前面一堆人在看着，激光投影这些东西都有啊。关键是这个冰箱看到没有？哎，这里变成电动的了。手机，然后呢，看一下买车送手机啊，点击弹出，这会不会被我儿子拿走？这个看一下，鸿蒙智行手机，我儿子今天没来啊，他在家玩。后来很多人问说，猫哥，你这个换车换这么快，这款换这个问界 M9亏吗？我跟大家讲，说是实话啊，这个问界 M9我之前的那一款我卖了44万，其实我才花了54万提的，相当于亏了10万块钱。但是呢，这辆车有老带新的补贴3万块钱，政府补贴1万5，鸿蒙智行还有各种补贴，将近前后补贴将近有5到6万块钱，所以这辆车我就补个几万块钱，从旧车直接换新车，那辆车花了几万块钱开整整1年时间。我也不想以免那旧车再返厂1个月，然后我要等车开1个月啊，所以呢，这个直接就给我全部配好，就省个几万块钱，不是挺好的吗？有牌的人了啊，兄弟们，不能无牌驾驶，你们老喜欢无证驾驶。走了啊，新车也开走了，好久没开这个车了。